台南市49岁黄姓男子趁四煞无人偷走古迹西华堂内供奉的地藏王菩萨。市警五分局北门派出所动员四处查访，今天中午发现黄男行踪，前往黄男住处查获神像。黄男坦诚请走神像，理由是为解救众生免受地藏王迷惑。警方调阅监视画面，发现他在偷走神像前还在庙前马路边手舞足蹈做法跪的参拜，怪异行径引起路人注目。警方讯后依涉窃盗罪嫌，将他移送台南地检署侦办。台南市警五分局北门派出所昨天接获西华堂住持报案，指位在市区北中街的三级古迹西华堂内地藏王菩萨遭窃，警方组成专案小组侦办，并在24小时内查获黄姓窃嫌，获得庙方肯定。五分局北门所受理报案后，调阅西华堂内监视影像，发现窃嫌是头戴白色安全帽、身穿格子衬衫男子，徒步进入堂内将佛像带走。因为发现窃嫌启程任何交通工具，无法确认身份。五分局表示，所长何世臣与警员黄永俊为找出窃嫌，追踪窃嫌逃逸路线，持续查访过滤相关资料，在今天中午12时过后，发现一名穿着与窃嫌一模一样男子，其机车出现在成功路22巷与西华街口。远警调阅车稽查的车主是黄姓男子何世臣，立即绿员前往黄贤大安街26巷住处查访。黄贤见警方上门，坦诚犯案，并带远警进入屋内取出神像。黄贤向警方供称，因为地藏王迷惑众生，为了解救世人才将神像取走。黄男将地藏王菩萨神像偷走带回家中，记者周宗真翻摄监视画面分享。黄男将地藏王菩萨神像偷走记者周宗真翻摄监视画面分享。